贵妃娘娘的心急又犯了。太医院那帮老头子说了，那百香殿苏婉音的血自带异香，是绝佳的活体药引。一会儿你动作麻利点，趁她睡熟，把血放干，尸体直接填枯井，神不知鬼不觉。放心，一个没背景的小宫女死了就跟碾死只蚂蚁一样。等取了药引，咱们兄弟还能去娘娘那儿领赏。靠！老娘辛辛苦苦考进宫当荷香师，是来赚钱出宫养老的，不是来给老妖婆当移动血包的。想放我的血，做你们的春秋大梦去吧！找死！哇靠，好帅的一张脸，这就是传闻中那个快要病死的废柴太子。这战损病弱感简直绝了。不过看他这心跳的力度，还有这捏毒针的手劲儿，哪像是要死的人？这货绝对是在装病吧？你刚才说什么？殿下救命！小女是百香殿的宫女，遭人构陷，求殿下大发慈悲，小女愿结草衔环报答殿下。小病秧子，发什么呆啊！外面的疯狗快追来了，你倒是支个声护驾呀！只要你保我今夜不死，以后我天天给你配安神香续命。读心术，这女人竟能让姑听到她的心声，而且她竟一眼看穿了姑在装病。这天底下竟然还有这等奇事！太子殿下受惊，臣等奉贵妃娘娘之命捉拿要犯，请殿下恩当入内搜查。放肆！姑的寝殿哪来的什么逃犯？你们带刀硬闯，是想逼死姑吗？滚！小女该死，惊扰殿下安寝，万望殿下恕罪。要命了，要命了！这废柴太子大清早不睡觉，像看死人一样盯着我干嘛？他手里那碗黑乎乎的东西是什么？不会是想杀人灭口，给我灌毒药吧？姑念你昨夜无心之失，不予追究。这是太医院刚送来的吊命补药，你既是百香殿的人，替姑闻闻，可有不妥？我靠，这是什么丧心病狂的配方？表面上用老参、黄芪来补气，底下居然加了碎骨子和稀释过的断肠草提取液，这哪是补药？这是温水煮青蛙，让人五脏六腑慢慢衰竭的慢性剧毒。这小病条子天天喝这个，居然还能活到现在。他不仅没病，内力恐怕深不可测，绝世腹黑大佬啊！如何？看出了什么？回殿下，这药里老参火气太旺，与殿下如今虚弱的体质相冲，喝多了恐伤及根本。小女略通香理，不如由小女为殿下调配一副清心印，配合汤药，通过熏蒸之法吸收，方能固本培元。惹不起我还躲不起吗？皇家秘密知道的越多，死得越快。看破不说破才是保命王道。我得赶紧展现价值，证明我比这碗毒药有用，不然今天绝对走不出这道门。哟，太子殿下见谅，老奴奉贵妃娘娘懿旨，特来搜查。没想到这逃跑的贱婢还真躲在东宫，娘娘还等着她看病呢。来人，把这小蹄子带走！住手！刘公公，苏婉音乃是姑心纳的世乡人，昨夜若非他用蜜香吊住姑的命，姑早已归天。你今日若强行带走姑的救命恩人，是想谋逆，逼死当朝太子吗？老奴不敢。既然是殿下的救命恩人，
老奴这就回禀娘娘，撤。戏演完了，从今日起，你生是东宫的人，死也只能做东宫的鬼。这是西域刚进贡的无语香藤，极其难得。既然你自称略懂香理，日落之前用它给姑调一款能通体舒畅的寝香。若做不到，姑便亲自将你绑了，送回万贵妃的报室。神经啊！什么通体舒畅？这无语香藤里面分明掺杂了高浓度的极乐散，一旦点燃，正常人吸入会产生极度亢奋的幻觉，内力越深，反噬越重，不出3天就会心脉爆裂而死。这狗太子果然是在试探我，想看我到底是万贵妃派来的细作，还是真的有制香的硬本事。行，老娘今天就给你开个大盲盒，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硬核技术。你竟真的去除了这藤蔓中的造毒，那原本的毒性去哪儿了？回殿下，香藤中的极乐之毒已被小女金术提炼萃取，封入此丸中。此物若溶于酒水或再次点燃，哪怕是一头疯牛，也能让它瞬间发狂暴毙。哼，狗太子，你的毒药还给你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想拿我当枪使。咱俩现在是拴在一条绳上的蚂蚱，你若倒台，我也活不成。要斗，咱们就强强联手，把这后宫翻个底朝天。很好，苏婉音，你比姑想象的还要聪明。既然你交了这等绝妙的投名状，今夜后宫的赏花大宴，你便随姑同去。万贵妃可是点名要见你？小女定不辱命。哟，太子近来气色渐好，听说都是因为新纳了个懂得结黄香道的小宫女。本宫这心痛病常年不好，既然这丫头如此神妙，不如让她当场为本宫调配一炉百花香。若调得好，重重有赏；若调得不好，那便是欺君罔上。这老妖婆大庭广众之下给我下套，这台上摆满了夜来香和郁金香，若按大夏宫廷常用的调香法加入麝香，就会立刻产生强烈的过敏源。老妖婆身上擦了那么多西域进贡的甜腻香粉，一旦过敏，脸都要烂掉。既然贵妃有命，婉音，你便去试上一试。小女遵命。老妖婆想放我的血，今天就让你尝尝大自然的馈赠。风银草混合你身上的西域甜香，方圆10的马蜂都会把你当成最大的蜂后。救命！这是什么东西？老妖婆变落汤鸡，活该！让你整天算计别人。干得漂亮，温柔小狐狸。太子殿下，后宫香道自古归太医院统辖。苏姑娘虽在东宫当差，但若无太医院的香师令，便是无证制香。老臣奉旨，今日特对苏姑娘进行考核，若不过，按律当逐出皇宫。老匹夫，专门来找茬的是吧？无证上岗，
老娘在现代拿国际调香大奖的时候，你祖宗还没出生呢。肯定是万贵妃那个落汤居让你来断我后路的。张元首，苏婉音是孤的人，你的手是不是伸得太长了？殿下息怒，既然是太医院的规矩，小女愿受考核，以证清白。规矩很简单，蒙上双眼，半炷香内盲辨出这9尊香炉中所有符合香料的成分，错一位便算输。第一炉，降疮香3钱，沉香2钱，糖香5分，另有春凶、西辛，共14味。第四炉，零梨香、甘肃藿香，足以丁香皮，共11味。等等，第9炉不对劲，这不是香料，这是高浓度的赤灵火药。一旦香炭烧到临界点，整个考堂就会爆炸。他们不仅要毁我，还要把陪我同来的太子一起炸死。殿下的重病好的还真是时候。方才若非殿下身手了得，小女就交代在这儿了。这狗太子的武功简直离谱，刚才那起步的爆发力，怕是江湖顶尖高手也未必有。他藏得这么深，如今在我面前暴露，不会又要杀我灭口吧？姑若是想杀你，刚才就不会救你。姑倒是好奇，隔着那么重的沉香，你是如何闻出火药味的？小女天生嗅觉敏锐，那火药中掺杂了极微量的硝石与硫磺，而且这种提纯的比例并非民间所有。这是军械局特供的官造火药，能悄无声息把这东西运进太医院，除了掌握兵部的二皇子，别无他人。他们是冲着您来的。你很聪明，聪明到姑现在觉得将你留在东宫，是姑做过最正确的一步棋。二弟既然敢在宫中动用火药，便说明万贵妃一党已经急不可耐了。姑隐忍10年，是时候收点利息了。大佬终于要反击了，带我一个！老娘被炸得灰头土脸，这口恶气不出，我就不叫苏婉音。二皇子不是掌管兵部吗？那就让他自己把底裤都露出来。殿下，这是小女刚配出的乱神饮，此香无色无味，一旦与二皇子常服的提神补药相融，便会让人神经极度亢奋，陷入幻觉，吐露内心深处最恐惧或最想隐藏的秘密。明日大朝会，父皇将查问兵部军饷一事，你想让他当众出丑？不仅是出丑，小女要让他在文武百官面前自掘坟墓。好，姑信你。明日朝堂，姑为你搭台，看你这把香如何烧透这大夏的半边天。兵部尚书何在？西北军饷接连亏空，将士们连冬衣都穿不上。这贪墨的几百万两白银到底去了哪里？父皇息怒，儿臣已查明，是户部几个侍郎中饱私囊，夸圣旨高谈阔论。吸吧，用力吸。这可是我用曼陀罗和紫藤枝叶为你量身定制的升级百制幻液，搭配你那名贵的老身提神香，保管你飘飘欲仙，把心里最见不得光的话全吐出来。查什么查？那几百万两白银当然是进了本王的私库。逆子，你在胡言乱语什么？老东西，你早该让位了。西北军算什么？
本王用那笔钱在京郊私自招兵买马，打造了3000玄甲铁骑。等本王起事那天，先杀李成忠那个病秧子，再废了你！二弟，孤隐忍10年，等的就是你当众发狂的这一刻。这天下人的悠悠众口，也算是彻底堵不上了。拿下！把这个畜生给朕拿下，打入宗人府死牢，听候发落。放开我！你们这群逆臣！你跟在二皇子身边10几年，应该知道孤的手段。说，太医院考核堂那场爆炸用的赤磷火药，是谁给你们的配方？成王败寇，要杀便杀。这叫万蚁噬心丹，服下后，你会感觉五脏六腑有成千上万只蚂蚁在啃咬，但绝不会死。我保证，一炷香内，你会求着我让你开口。这木牌，还有你配香的手法，你是江南苏氏的余业，不可能！苏家20年前就被灭门了。你认得这木牌？你到底知道什么？说！我说，那火药宝方是左相大人给的，当年苏家灭门也是左相和万贵妃联手做的。因为你母亲，也就是天下第一相师，死活不肯为万贵妃验制毒害先皇后的赤龙香，贵妃娘娘便下了密令，屠了苏家满门啊！原来，他母亲并非死于山匪之手，而是被权力绞杀。原来，李承运的生母先皇后，竟是因为母亲拒绝制毒，最终还是被其他相师毒害。两人之间竟隔着一段同病相怜的血海深仇。万贵妃，左相，你们草菅人命，为了权力杀我全家！我若不把你们挫骨扬灰，誓不为人。孤曾发誓，定要查清母后枉死的真相。如今，孤与你的仇人是同一个。殿下，从今往后，您要权，我要命。这大夏的后宫与朝堂，小女陪您一洗到底。好，孤护你周全，你随孤掀翻这天下。陛下，今年香斗，臣妾特地寻来西域第一香师，为您献上一味天魔神香，保管陛下闻之龙体康泰，忘却一切烦忧。陛下，太子病弱，无力监国，不如收回东宫印玺，交由臣妾代管。贵妃言之有理，朕这就下旨。爸，这哪是香？这分明是含有大量神经毒素的西域曼陀罗与罂粟壳提炼物。老皇帝要是被控制了，我和太子今晚都得死。哼，老妖婆想用生化无洗脑，问过我这个现代顶级调香师了吗？贵妃娘娘的香太浊了，臣女代表东宫，斗胆献上一位忆故人。这味道，这兰花香是皇后，是先皇后生前最爱在衣襟上熏的味道。败家，朕要去先皇后的旧宫，谁也不许跟来！婉音，你怎么回事？来人，传太医！别传太医，太医院都是万贵妃的人，我这不是病，是蛊。刚才在百香殿，那西域老贼弹了一只飞虫到我脖子里，靠，好痛，感觉血管里有东西在爬。传暗枭，把那西域无相师给孤抓进地牢，死活不论。确认那是一种名为嗜血香蛊的西域毒虫。踏上，苏婉音强撑着最后一丝清明，死死抓住李林成玉的手腕。殿下，帮我
用熏香，蛊虫本质上是一种对特定气味和温度极度敏感的寄生昆虫。只要利用生物抗衡原理，用极阳之物逼它，它就会原路退回。快找艾草和雄黄！顾明白，你要什么？顾去拿。浓烈且刺鼻的药香在塔前弥漫。李承师扶起苏婉音，双掌抵住她的后背，将精纯的内力源源不断地注入她的奇经八脉，配合着药香的温度，一路将那股诡异的寒气向上逼退。对，就是这个路线，把它逼到咽喉。苏婉音猛地剧烈咳嗽起来，哇的一声吐出一口黑血，危机解除。苏婉音浑身脱力，软绵绵地倒在李承勇怀里沉沉睡去。李承勇看着地上的死虫，眼神中透出令人胆寒的杀气。他将锦被替苏婉音盖好，转身大步走向地牢。毫无人类冷眼。不可能！除了我这香蛊，没有我的独门解药，大夏根本无人能解。你这双制香的手，姑留着没用了。最后一次机会，除了万贵妃，到底是谁引荐你入京的？我说是左相大人，是左相大人花重金买我入京，说要用香蛊控制皇上，废了东宫啊！左相，大夏文臣之首，权倾朝野的真正老狐狸，终于浮出水面。你是何人？苏姑娘，左相大人让奴才代他向您问好。20年前苏家灭门，您那尚在襁褓中的幼弟，可是左相大人大发慈悲，一直养在府外的庄子里呀。你们到底想干什么？左相大人说了，只要姑娘将这包千机药混入太子今夜的安神香中，事成之后，自然会让你们姐弟团聚。若太子明日还活着，那您弟弟就只能被剁成肉泥喂狗了。左相那个老王八蛋，竟然拿我弟弟的命来威胁我！千株药，这可是无药可解的剧毒，死状极惨。老狐狸想一石二鸟，不仅要毒死太子，事后还能把下毒的罪名扣在我这个前朝余孽头上。这香调得如何了？调个屁！我怎么可能给你下毒？弟弟要救，老狐狸也要杀。狗太子，考验我们默契的时候到了。我把千成药换成了特制的归西香，闻了之后脉象会呈现中毒假死的迹象。只要你配合我演一出毒发身亡的大戏，引左相逼宫，咱们就能将他一网打尽。婉音，姑将后背交给你了，这炉香你尽管点。殿下放心，小女这炉香定能让那些魑魅魍魉原形毕露。眼线就在窗外，殿下，看你演技了。1、2、3，发作！你这香里有毒！殿下，殿下您怎么了？来人啊！快传太医！太子殿下吐血了！行了行了，别演了，人都走远了。不得不说，殿下这演技，放现代绝对能拿奥斯卡小金蛋。这抽搐的幅度太真实了。奥斯卡小金蛋是什么？能比顾大夏的免死金牌还管用？小女只是随便想想，殿下竟然能猜透小女的心思。既然大戏已经开锣，姑也该去会会这帮乱臣贼子了。传令暗销，全面封锁九门，神机营、甲字营，随姑即刻包围金銮殿。好，前头毒发，大罗金仙也救不活。太子一死，大夏的江山就是老夫的了。传令下去，联合万贵妃的禁卫军，立刻逼宫。
你不是已经中了千头剧毒身亡了吗？丧钟都敲了，这不可能！孤若不死，相爷怎么敢穿着这身谋逆的铁甲，带着这些乱臣贼子，走到孤的刀口下？中计了！东宫那个传出死讯的内侍，绝对是被太子收买了，故意放的假消息。这黄口小儿竟然隐忍蛰伏到这般田地，把我当猴耍！太子李承圣妖言惑众，意图弑君篡位，老夫今日是来清君侧的。众将士听令，诛杀逆贼，赏万金，封万户侯，给我杀！乱臣贼子，朕还没死呢。左相，你起兵谋反，是要清朕的侧，还是想直接要朕的命？陛下，神机应听令，叛军缴械者不杀，负隅顽抗者就地正法，诛九族。左相大人，这瓮中捉鳖的滋味如何？老夫是两朝元老，这是先帝御赐的面死金牌。就算老夫带兵逼宫，按大夏律例，只要未伤及龙体，陛下也不能杀我。靠，这老狐狸死到临头还玩免死金牌这一套，谋反不能杀，那如果是叛国和谋害国母呢？老狐狸，今天你这块铁牌子保不住你的狗命。好，既然相爷要审，孤就给你个体面。带入金銮殿，孤要让他心服口服的死。陛下，老臣带兵入宫，全是听信了东宫遭贼人挟持的谣言。老臣是救驾心切，绝无谋反之心。至于什么私造火药、勾结西域相师，全都是太子为了排除异己，给老臣扣的屎盆子。太子，你可有实证？若无实证，仅凭他带兵入宫，有面死金牌在，朕确实不能杀他。相爷要证据，小女这里有一炉香，相爷若敢当着百官的面闻完这炉香，还能说自己问心无愧，那相爷便可安然走出这大殿。装神弄鬼的黄毛丫头，这殿内有百官和陛下在，她绝不敢明目张胆的下毒。只要我死咬不认，他们能奈我何？老夫一生行事光明磊落，有何不敢？相爷，20年前先皇后难产血崩，真的是意外吗？江南苏氏满门137口被屠，真的是山匪所为吗？滚开！别来找我，是你们自找的！是老夫和万贵妃干的，先皇后查到了老夫贪墨修和款，必须死！还有大燕国的火药，也是老夫高价卖出去的。老夫就是要这大夏的江山，哈哈哈！老夫才是皇帝！免死金牌，他犯下的是通敌叛国、谋害国母的十恶不赦之罪，给朕把他拖出去，诛九族，凌迟处死！哈哈哈哈哈！母亲，苏家137口冤魂，今日婉英终于为你们讨回公道了。本宫不甘心，本宫是高高在上的贵妃，苏婉英那个贱人，我要拉她一起陪葬。放开她！老妖婆，你的靠山都倒了，死到临头还敢作恶！你终于来了，苏婉英！你这身带着异香的活体药云血，本宫今天就算是生吞活剥，也要喝下去治好我的心疾！过来，否则我先杀他！疯了，
这女人彻底疯了。她患的是器质性心脏病，居然真以为喝血能治病。既然你这么喜欢香，今天我就让你吸个够。这是苏婉英提炼出的高浓度致幻真菌孢子粉，绝命致幻香。好啊，我的血就在这里，有本事你自己来取。随着沉闷坠落声，一代妖妃自食恶果。糟了，为了保证药效，浓度调得太高了，头好晕。婉音，苏婉音，你给姑醒过来！没有姑的允许，你不准死！说话，苏婉音，你平时不是最爱在心里骂姑是狗太子吗？你骂，只要你能醒过来，姑把这条命给你。为什么一点声音都没有了？殿下，苏姑娘吸入的致幻孢子粉浓度太高，已经侵入心脉，寻常药石罔效。若3日内找不到极北雪山的万香解毒草，姑娘恐怕就永远醒不过来了。极北雪山，好，姑亲自去，传令暗枭，全面接管京城防卫。这3日，谁敢踏入东宫半步，杀无赦。主子，前面是极寒冰瀑，您的旧伤还未痊愈，再往上走，您的心脉会承受不住的，让属下去吧。万香解毒草极为娇贵，采摘后必须以鲜活的至亲或挚爱之人的心头血滋养，否则药效尽失。除了姑，谁也救不了他。婉音，等姑这就带回家。我的天，这狗太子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他不是最注重仪表的吗？这白头发是怎么回事？我是睡了10几年吗？你终于醒了，你若再不醒，姑就真的要疯了。殿下，您的头发为了救我，他到底经历了什么？天人交战，迟疑不决，他可是高高在上的太子啊，为什么心跳得这么慌乱？情难自禁。原来他真的这么在乎我。姑去了一趟雪山，用一点血换了你的命，很值。苏婉音，你听好，从今往后，没有姑的允许，你不准死。你这辈子只能留在姑的身边。太子为了一个宫女，竟然私自调动了暗枭的全部精锐，封锁京城9门长达3日，这是要造反吗？朕还没死，这天下还不是他的。陛下息怒，太子殿下重情本是好事，但若任由这等魅惑主上的女子把持东宫，恐非大夏之福。老臣斗胆，愿将小女柳如烟献于太子为侧妃，替陛下分忧，辅佐东宫正道。好主意！既然太子喜欢女人，朕就再赏他一个。来人，拟旨赐柳相之女柳如烟为东宫侧妃，即日入宫。朕倒要看看太子是不是真的敢抗旨不遵。哎呀，
这位就是婉英妹妹吧？果真是个美人胚子，难怪殿下被迷了心窍。姐姐今日刚入府，特别带了些西域进贡的雪花膏来。妹妹出身低微，怕是没见过这等好东西吧？好经典的一朵极品白莲花，一口一个妹妹，骂谁出身低呢？这雪花膏里加了那么重的绝育麝香，真以为我鼻子是瞎的？狗太子，你爹给你塞的烂桃花，看我今天怎么给他超度！这丫头精神这么好，看来是彻底痊愈了。侧妃娘娘莫测，古井无窖了。小女是个粗人，只懂得捣捣这些药草，用不惯娘娘的金贵物件。娘娘若没事，小女还要熬药呢。你即便不许我入府，也不该推我呀！我可是陛下亲自的侧妃。跟我玩后宅争宠那一套，太低端了。这可是我用高浓度薰衣草、檀香木、合欢花提取物特调的清新寡欲香，能强行抑制大脑多巴胺分泌，让人情绪极度平稳。闻上3天，保管你6根清净，看破红尘。别说争宠了，你连肉都不想吃。侧妃娘娘，您这是在干什么？陛下让您来是……阿弥陀佛，公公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这深宫之争皆是虚妄，唯有佛法才是永恒。请公公回去转告陛下，本宫已经悟了，以后每日吃斋念佛，请不要再来打扰本宫清修。你这兵不血刃的手段，倒是让父皇和柳相赔了夫人又折兵。不过，你就不怕他哪天清醒过来？放心，只要有我在，他的香火就断不了。走，殿下，咱们去厨房烤肉吃，馋死他！陛下，老臣那可怜的女儿，入东宫才3日，竟被逼得绞了头发要出家。那苏婉音定是用邪香行了巫蛊之术，不仅魅惑太子，还要毁我大夏储君的根基呀！请陛下严惩妖女。好一个苏婉音，好一个太子！朕还没死，他东宫就敢在这皇城里一手遮天了。传朕旨意，苏氏妖女用巫蛊祸乱后宫，即刻打入鲍氏候诊。太子若敢阻拦，便是同罪，即刻处夺储君之位。孤的人，谁敢动？殿下，别冲动，老皇帝就是想逼你造反，好名正言顺的废了你。这天下是你隐忍10年的心血，绝不能在此刻落下乱臣贼子的骂名。报事而已，我又不是没待过，你信我，我死不了。让我去，你要等一个名正言顺的契机。小女未曾行过巫蛊之术，自会去报事自证清白，有劳统领带路。婉音，吃吧，妖女！陛下下了死命令，明日午时便要将你秘密处决。这碗断头饭，你可得好好珍惜。秘密处决，想得美！算算时间，太子在外面应该已经把老皇帝的底牌摸清了，是时候给他发信号了。
传令暗枭，即刻封锁九门，接管皇城禁卫。神机营、甲字营随孤踏平暴事。今日，孤要让这大夏的天彻底变个颜色。贱人，你敢在暴室放火，给我当场格杀！谁敢动孤的皇后？快，把仙丹给朕服下！只要服了仙丹，朕就能延年益寿。李承慎那逆子就熬不过朕。逆子，你带兵逼宫是要弑父吗？朕是天子，你这是大逆不道！儿臣不敢弑父。儿臣今日入宫，只是为了救父皇一命，顺便请父皇安心颐养天年。陛下，您日夜期盼的这碗仙丹，根本不是什么长生之药。这仙丹里掺杂了大量的铅与水银，这是一种慢性重金属毒药。您近来是否经常头疼欲裂、夜不能寐，甚至时常出现幻觉、脾气暴躁？这不是天人感应，这是您重金属中毒，伤及了脑部神经。若再喝下去，不出半月，您就会七窍流血，暴毙而亡。毒药？朕的仙丹是毒药？不可能！太医院明明说……太医院当年受万贵妃指使，早已被渗透。父皇，您为了这虚无缥缈的长生，猜忌忠良，甚至要杀救您的儿媳，您真的还适合坐在这个皇位上吗？推朕出来，朕禅位。陛下登基，乃天下之福，但册立中宫之事万万不可。苏婉音出身低微，曾为暴氏罪奴，更精通奇门异香，恐是妖术。大夏的国母必须是出身名门、德才兼备的世家贵女，岂能让一介懂些旁门左道的宫女母仪天下？臣等死谏！报！邻国大燕帝国使臣觐见，携百毒饼前来，扬言大夏若无人能破此鼎，便要挥师南下。听闻大夏新皇登基，我大燕特备薄礼。此乃我大燕国师耗时10年研制的9窍玲珑百毒鼎，只要点燃鼎中之香，毒烟便会从9窍喷出，触之即溃，吸之即死。大夏若是连区区一炉香都破不了，我看这江山不如趁早划一半给我们大燕。护驾，快护驾！陛下，这燕国蛮子不讲武德，快叫太医呀！这帮没见过世面的古代人，这黑紫烟雾闻着就有强烈的酸腐味和硫化氢的味道，明显是利用高浓度酸性矿物质和毒草混合燃烧产生的毒气。只要破坏它的酸碱平衡，这就是个冒烟的废铁。区区一炉劣质毒香，也敢在我大夏金銮殿上大放厥词？大燕的国师，怕不是个只会玩火的江湖骗子？哪里来的黄毛丫头？这毒烟连水都浇不灭，你若敢靠近，定让你化为血水！哼！你用了什么妖术，竟然瞬间破了我大燕的国宝？妖术，这是最基础的相生相克之理。你们大燕把杂货当国宝，
还敢来我大夏丢人现眼，简直滑天下之大稽！你不过是瞎猫碰上死耗子，侥幸过了这表层的烟雾罢了。这鼎中真正的奥秘，你大夏绝对看不透。还不死心？那小女就让使臣大人彻底死个明白。真以为我刚才只是在除毒？那毒烟燃烧释放的气体，早就把你们大燕国军方最高机密的火药药方暴露得奄奄尽尽了。高比例的硫磺、未提纯的硝石，再混入毒草作为催化剂。这种粗劣的燃烧弹配比，在现代化学里简直是入门级的垃圾。这顶毒箱的底料由3成硫磺、5成硝石，外加2成毒触根汁液混合压制而成。大建国师好算计，这哪里是来斗香的？这分明是用这尊鼎做掩护，测试你们大燕军队刚研制出的新型毒火药，对吧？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你为何连我国军方绝密配方都知道得一清二楚？大燕使臣，带着你这堆废铜烂铁，滚回燕国，转告你们国军，若敢再犯大夏边境半步，孤就用你们引以为傲的配方，将大燕的国堂夷为平地。外臣领旨，外臣这就滚。诸位爱卿，如今谁还认为孤的皇后只是一介懂些旁门左道的低贱宫女？老臣愚昧，险些因门户之见，错失我大夏的定海神针。苏姑娘才智绝伦，心怀家国，凭一己之力化解国之危难，此等胸襟与智谋，足堪母仪天下。老臣恳请陛下早日册封苏姑娘为后，以安天下民心。臣等恳请陛下封苏姑娘为后，愿大夏帝后同心，盛世永昌。从今天起，我不只是那个为了狗命而逃跑的小宫女，这天下，这盛世，我也要用自己的知识去搏出一个清朗的乾坤。婉音，孤曾说过，要与你强强联手，掀翻这天下。如今天下已定，孤的江山分你一半，这半块玉玺便是孤给你的聘礼。从今往后，你我不分君臣，只有夫妻。大夏的盛世，孤要与你共治。臣妾接旨，愿与陛下共创大夏盛世。我的天，这凤冠怕不是有10几斤重，我的颈椎都要断了。这该死的古代繁文缛节，待会儿不会还要我端着架子行什么结发之礼吧？累死老娘了！真想一脚把这凤冠踹飞，躺平睡觉。殿下，不对，皇下，你怎么知道我脖子酸？皇后心里的声音那么大，朕怎么会听不见？婉音，还记得我们第一次在这东宫相遇吗？那时的孤身处无尽的黑暗与算计中，满心只有杀戮。是你的心声，那鲜活的、清醒的，甚至有些嚣张的声音，将孤从深渊里拉了出来。既然我的心声这么管用，那陛下以后可得天天听着我吐槽了。我要是想骂你，你可不准生气。不，婉音，朕已经决定把读心术彻底关了。关了？
为什么？那可是你能看透百官、掌控全局的金手指啊！因为掌控天下，朕有这半块玉玺和满朝文武，足够了。而对于你，朕不想再用读心术去窥探，我要的是完完全全的你。因为从今往后，哪怕不用听，朕也懂你的喜怒哀乐。朕想要干干净净、毫无保留的去爱你。好，不用听，我也知道你爱我。大夏江山万里，不及皇后掌中一抹香。